大家要开拍了，今天是我们的开拍的预祝成功的一个行前会。大家日后的这10几天的拍摄时间都会很辛苦。好，我们是一个团队，请大家都要遵守我们的团队默契。来，1、2、3，加油加油加油！1、2、3，加油加油加油！决战马斯特这支影片呢，它主要是在叙述就是学校里面的故事，就是校园的故事。那因为学生会会长啊，他很疼爱他的妹妹，所以把他的妹妹保护得很好，然后就是都没有人看过他的妹妹这样子。所以啊，在学校就是有一些传说说，学生会会长的妹妹叫做落雁，那传说是国色天香啊，所以有非常多的追求者在追求这一个妹妹。于是啊，就展开了一连串比武招亲的一个故事这样子。因为第一次接触制作片子的生活啊，制作片子场地的那种，跟团体一起生活的那种相处模式。那对于我们电影制作社人员那些，其实都还蛮辛苦的，而且我们还蛮团结的。因为当这部片拍下来之后，要集合，然后要收尾，要布置场景。那其实我们每个演员，包括工作人员，那我们就是算不分你我，大家一起帮忙努力，然后我们得出好的成果，这就是我们分享的那种荣耀感。拍《决战马斯特》一个很好玩，就是我们用很多好笑的电影，然后截取他们的每个梗，然后我觉得这个很好玩，就是一些很搞怪，可是它有一个剧情在，我觉得这很棒。就是把每个东西就是截取所有东西的精华，然后把它放在一起。可是我们又有跟着我们自己的剧情在走，我觉得这一点超棒。就是可以说松了一口气啊，因为在之前我们讨论这个分镜剧本的时候，已经花了快2个月。对，然后预计我们之前原本想说6月4号6月多可以拍完的，就没想到我们就是之后延期，可能到下礼拜才会结束。运作上一切都还 OK， 就是大家都蛮合作的啦。对。就比方说不会说会有闲置人物在旁边东动西动啊那些之类的感觉，所以一切的运作都还不错。就是预祝我们拍片一切都顺利啦，都能成功。然后拍出来的片子，可以再说比较多人可以有所共鸣，有所回响。啊！Q 联盟怎么样？痛，很打那么大力干嘛？我刚刚尖叫一下，不好意思。我先亲一下地板。不好意思。糟了。好喝吗 ，Q？ Q 联盟怎么样？好痛，很打那么大力干嘛？我刚刚尖叫一下。其实我不太想要演流氓头的，因为我们戏剧的那个演员该下去演的都去演了，后面的幕后人员也下去演，就剩下我一个人，那我只能硬着头皮去演。因为我不想演的原因是因为他只讲2句话，啪啪就没了，我就没有劲了，就觉得说我那么会演，竟然没有我的戏份那么多，我就觉得说太失望，所以我应该要演男主角，因为啪我也会。看到来了爱妻在蛮多临时演员的，很谢谢这些临时演员的帮忙。然后今天第一天拍片很顺利，那谢谢剧组的人，每一个人都很尽责，让我这部片能拍得很顺利。我原本是预计要10点结束的，结果我们拍到现在9点，现在9点就结束了，对啊。他妈的！你好正面，好正面。好痛！怎样？有没有怎样？你好像是我这一场。对，我们的副导去踢到了轨道，这段剪掉，不能给邱英老师看到。轨道没事，轨道安全。老师，轨道安全的。我之前来担任是临时演员，然后说导演对临时演员的位置都要求的
很重要。对，就是领选员只要一有动，然后之后导演就会马上发现，哎，你刚刚不是站这个位置？我觉得导演是真的非常细心。里欧对东尼那一场，因为里欧就是一个非常强壮、孔武有力的人嘛，所以他要先用那个木板打头，然后感觉很有气势，就不小心，就可能他用施力点错了，结果那个木板整个就是割到他的额头这样，然后我们当场就是吓到，因为我没有想到他会流血。我想说哇怎么办？该不会很严重？可能就是因为当下我们不知道他是打到是哪边流血，也许是眼睛或者是哪里，因为他一打到他就整个先捂住了。所以那时候我在当下那一刻本来笑得很开心，因为想说难得看到有人在那边打木板，就没想到忽然就是他躺在地上，然后我说流血了，哇塞！那时候真的心里非常的紧张。2个字，好痛哦！看一下你额头啊，看一下你额头，没有了，擦掉了。哦，擦掉了。我觉得今天晚上我牺牲好大，要打木板要画成这样子，不过有收获啦，大家开心就好，对不对？那一天在学生会，对，我们也拍了一段时间了，但是进度算快。然后在今天在那个跆拳道这里就非常拍摄有点久了，因为动作戏比较复杂，比较繁琐一点，但是就可能几个镜头没有带到我们，然后就非常的想要睡觉这样子，对，然后就是真的觉得大家都辛苦。我突然不想让他当保镖，你知道吗？他整个就抢去我的风头。墨镜呢？啊，墨镜在这。现在在录吗？哎，你不是爸爸我的爱的男主角吗？对啊 ，Hello。你是不是落魄成当保镖啦？他被 fire 了，他那个 level 下降了。保镖也不是很低级的你演技太差了。对他演技太差了，可能吧。这样子会拖累女主角，你知道吗？没有啊，女主角现在不是还是当场记吗？前任导演对这次演出有什么感想？好痛啊！为求真实性，我还是希望他真的踢下去。哎，既然这样，我们请他再踢一次，如何？我已经受伤，我现在右耳已经听不到声音了。可是他刚刚没有真的踢啊。他的那个脚的那个力劲已经太强了，已经受伤。莫非是脚风？没有，那是天蚕脚。为了这部片子，还有一点逼真实性，所以在镜头很明显打到我们的部位，我们会上一点算是淤青的妆，但是这对演员来说很心酸，对我和 Kyo 来说还蛮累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当上完妆完之后，觉得应该可以到下一个镜头的时候，导演就说，那个动作再来一次，再接下一个镜头。那对我们演员来说，就心里好这样子。要化妆吗？要，我要化妆，我要画这边都流血，然后这边 OK， 然后这边 OK 这样子。这个妆是打几拳之后的？不知道我忘了，应该问他啊。其实我私底下本身是一个玩咖，对，算是闷骚型的，所以我觉得很无聊那怎么办呢？就随便找一个人来跟他那边闹啊，看看，其实有一点故意去弄演员去 NG 这样子。我们拍这么辛苦，就故意用你 NG 笑个几次，下一场轮到我们时间会比较久。对，其实就是故意在旁边玩啊，跳大腿舞啊，不然就是怎样。在比赛期间内发生任何意外、受伤、死亡、跟女朋友闹分手、被恶意被盗账号、生活费不足等事件，本学生会一概不负责任。等下我要签了。生死状一片。然后在片场还有一个比较好玩的东西，就是你会看到这个地方有摄影机的地方拍得非常的认真。对，你又来了。摄影机之外的另外一个角落，可能会有几个人在那边玩成一团，就可能那边像阿志跟有一场戏好像没有，就是 Kyo 没有 Kyo， 然后 Kyo 就可能跟他们跆拳道人在那边玩来玩去，然后有时候声音还啪太大，然后整个我们拍摄的在拍摄的时候是整个被就是要打断一下，就跟他们说可不可以小声一点。然后我觉得有时候最好就是大家就是休息的时候，就可能大家就会出去买个东西来吃，然后一起坐着聊天啊这样子，然后累就大家睡一下。我觉得就是在聊天讲话的时候，就感觉就是大家很融合、很融洽的那种气氛、那种氛围，我很喜欢。